铲屎官，今天是我的生日喵！友情出演，狸花猫小虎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最帅、最酷、最会跑酷的狸花猫小虎。今天我满5岁了，铲屎官特地给我准备了一场生日宴，有我的最爱猫条冻干鸡肉，甚至还有一个小蛋糕。虽然我不能吃，但我还是要霸占一下。我开心极了，因为能顺利长到5岁，对我来说真的不容易。还记得被收养前，我差点撑不过去。那时候我才刚满1岁，正是风华正茂、横行霸道的年纪，每天飞檐走壁、调皮捣蛋。然而，就在某一天，我突然觉得浑身没力气，连走路都软绵绵的，胃里翻江倒海，吃什么吐什么，还一直拉肚子。我感觉自己快要坏掉了。铲屎官发现不对劲，立刻带我去医院。医生给我做了很多检查，然后皱着眉头对铲屎官说了一堆复杂的人类话，什么白细胞减少、猫瘟病毒。虽然我听不懂，但我看见铲屎官的脸色变得无比凝重，我隐约知道自己可能病得很严重。接下来的日子简直是猫生噩梦。我被留在医院，天天被扎针补水吃药，爪爪上插着输液管，整只猫都蔫巴巴的，一点精神都没有，胃里难受，喉咙里也难受。每次看到食物，心里想吃，可身体却抗拒的不行。可是在最难受的时候，我总能看到铲屎官的身影。他每天都来看我，轻轻地摸着我的脑袋，哄着我，给我讲一些我听不懂的故事。他的眼神里满是担忧，但每次都会笑着对我说：小虎，你可是最厉害的狸花猫，一定会挺过去的，对不对？我用尽力气喵了一声，心想我可不能让铲屎官失望。就这样1天2天，1周2周，在医生和铲屎官的细心照料下，我终于熬过了最难受的阶段，胃口慢慢恢复了，身体也渐渐有了力气。等到出院那天，我跳进铲屎官的怀里，用头狠狠地蹭了蹭他的下巴。喵，谢谢你没放弃我。今天我已经是健健康康的5岁狸花猫了。我和铲屎官一起庆祝生日，开心地舔着猫条，想着以后还要过好多这样的生日。什么是猫瘟？猫瘟全称猫泛白细胞减少症，是一种高度传染、致死率极高的病毒性疾病。常见症状包括呕吐、腹泻、食欲不振、体温升高等。一旦猫咪感染，必须尽快送医并进行积极治疗。互动时间：屏幕前的铲屎官们，你家猫咪有生过大病吗？你是怎么照顾它们的？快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故事吧！如果你喜欢我的故事，记得点个赞，关注我，下次再来听我讲猫生冒险哦。喵。